家好，我是演员段奕宏。今天为大家推荐的这本书《仅此一生：人生哲学八讲》。苏格拉底说，未经反省的人生是不值得活的。生命的意义是什么？孤独是人生常态吗？自我和外物是怎样的关系？这本《仅此一生：人生哲学八讲》里面，也许藏着你要的答案。这本书是北大哲学教授何怀宏先生写给年轻后浪们的人生哲学课，用深入浅出的语言探讨我们该如何度过这一生这样深刻的命题，如何看待身体与心灵的关系，如何保持个性与合群的平衡，如何区分自爱和利己主义。当你遇到人生疑问，茫然无措时，打开它，也许你会开始重新审视自己，放下许多无谓的事物，既执着又坦然地追求自己想要的生活。也许这就是读哲学的意义，它让我们不断地反省自己，拨开眼前的山重水复，发现生命的柳暗花明。我是段奕宏，423世界读书日，让我们一起打开书本，发现藏在日常生活里的哲学智慧。朋友们下午好，我是马松武，今天是423世界读书日，提醒大家在收看我们特别节目的同时，央视频、央视文艺新媒体矩阵已经从下午1点开始邀请众多的作家名家进行连续10小时的新媒体直播。在这个过程中，我们会送出由人民文学出版社推出的众多精品图书，欢迎大家参与我们的抽奖，分享您的阅读体验，和我们一起开卷品书香。刚刚我们已经注意到，推荐的这本新书叫做《仅此一生：人生哲学八讲》。今天我们很荣幸请到了这本书的作者，北京大学哲学系教授何怀宏老师。何老师您好。哎，你好。还有来自国家图书馆研究馆员、文津奖评委会专家汤庚生老师，你好。你好。我们先请何老师给大家讲一讲您的这本书吧，《仅此一生：人生哲学八讲》。这本书呢，就是讲人生哲学。八讲分成4个部分吧。第一组就是讲人生哲学是什么，第二组就是我人和这个世界、物质世界、外在世界的关系是什么，落实到个人就是心灵和身体的关系。第三组呢，就是怎么认识人性，以及怎么培养德性。最后一组就是讲那个，一个是人际关系，因为我们出生伊始就是处在各种各样的人际关系里面。最后就是人生的目标。您在写的过程当中有没有设想过这本书的它的读者大概是多大岁数？我想是可能是15岁以上。就是他开始不仅仅是通过故事童话来了解人生，而是通过一些概念试图把握这个世界的时候，就是他会想一些根本性的问题。仅此一生：人生哲学八讲这本书就在今天早上第17届文津奖当中获奖了。今天我们请到的汤庚生老师是来自国家图书馆的研究馆员，也是文津奖的评委会专家。您先给大家讲一讲这个文津奖的情况吧。文津奖呢，它应该是创办的时候啊，最初是在要从这个2004年说起。2004年4月23日这一天，在文津广场，就是国家图书馆前面那个广场叫文津广场，都是来自于我们《四库全书》的文津阁《四库全书》。这个日子就是把全民阅读揭牌之后，我们就开始策划文津奖，在国家图书馆联合全国的图书馆为读书的人每一年为他们推荐一些好书。它的那个 logo 啊，现在我们叫 logo 啊，就是这个康熙时期的那个耕织图里面的一个鄱阳图，就是叫读书如稼穑，勤耕致丰饶啊，也是取我们读书写书它是需要积累的啊，有种有收啊，有成果有收获。
正像汤老师所说的，秉持着为读者推荐好书的这样的宗旨，文津奖从设立到现在已经为大家推出了192种获奖图书，749种推荐图书，对啊，这些图书已经进入了千家万户，对啊。那具体到《仅此一生：人生哲学8讲》这本书，您认为它获奖的理由有哪些？我觉得这本书特别吸引我的是什么？他何老师能看出何老师非常精心的把这个哲学的庄严啊，哲思的庄严和文学的浪漫，还有生活中的生活的达观啊，融为一体，就很好的融为一体结合起来。它里面引用的很多，有的是诗歌，有的是散文，有的是哲学著作啊，有的是历史篇章。所以我觉得这一点我在很多其他的书里面我还很难得到啊，就它是一个荟萃的，就一个问题。在您看来，这也可以当做一个文学书来读啊？对，就是很美啊，很有诗意啊，就是等于是它的每一个话题都是有这个哲学的文学的经典作为向导，带引着你啊，引导着你。然后它每一个这个生活的问题，何老师会引证一些事实史实啊，进行印证和确据。所以这就让我们读书的人情不自禁的跟着他就进去了，会把自己的人生放进去啊，会去慢慢的去思考，剖析自己啊，去思考我活着有什么意义啊。在读过之后，我自己而言啊，会更加的明白，更加的认真的去生活啊，然后去走出自己的人生的一个道路来。所以我觉得这本书给我感觉特别有代入感啊，因为每个人都在活着啊，都在活着，但不是每个人都能思考清楚这样的问题。对对对，他实际上在告诉我们啊，这人生过程中理想的人性德性情感是什么，理想的职业，理想的生活啊，理想的社交啊是怎么样的啊，其实你是可以照着他的写的那个样子去沿着前人的脚步去探索自己路的啊，活出自己的样子来。所以我觉得这个也是我一个很重要的感触吧。这个说法很有意思，理想的对形容词理想。我们说一本好书对人的精神的成长、人格的塑造以及理想信念的形成啊，都是具有非常大的作用的。那我突然想到何老师，我问问您，您有没有哪本书对您的这个改变或者印象特别深？高尔基的那个三部曲对我影响挺大，尤其是中间的那一本叫《在人间》，就是讲他开始读书。对对对。我年轻的时候的理想，就是做一个图书管理员，有大量的书可以读。对对对，就以书为伴。对对对。第二个理想就是森林看守人，这是我第二个理想。森林看守人。我希望能够就是和大自然在一起。搭个这个草棚，住在森林里。可能除了注意观察山火之外了，不需要太多的事情啊，那么可以有时间读书。当然这两个能结合起来就更好。所以我还是很幸运，就是说确实后来到大学教书是把这两个在某种意义上是结合起来的。也有大量的时间，也有大量的书，就很满意了。要说起读书啊，我觉得我小的时候印象最深的就是我们父母给我们的这个压岁钱或者零花钱很少啊，最多2毛啊，买个冰棍就都会被我的兄长我哥哥骗走啊，各种方式骗走。然后这么多年都忘不了。对，然后干什么去呢？就是我也很愿意，就是他骑着自行车，我坐在他车后面，骑到那个王府井新华书店，然后去看书，一直在看啊，看到昏天黑地的。一天他也就中间给我买一点吃的填填我的肚子，但他一直在看，因为那个时候书很贵哈，就是大家还是买不起的啊。然后我就记得我们俩就攒了钱之后一块买了一套世界名画，每个星期在我们挂在我们家一镜框里，每星期换一幅，然后再买一本跟他有关的书，就是从这个阅读中啊来观赏欣赏这个名画。这个是我印象特别深的，就是经常是骑自行车
去王府井新华书店。你现在想一想，当初可能就是你看自己千方百计的去读书的这个过程，真的会对自己产生巨大的这种影响，影响是吧？啊，改变了您的命运，就是。我突然想到，就是我，十几岁开始在故乡新疆修车。那个时候我们能够读到的书也很少，尤其在戈壁滩上，偶然有一天我是在我的工友的那个他的床头看到了《就平凡的世界》，首先是产生共情，让你知道这个世界当中还有很多人和你一样啊，他们经历的可能比你更坎坷啊，你只是好像目前觉得你的境遇已经是很难了，还有很多人比你更坎坷，让你看到了更广阔的人生啊，然后你看到他们处事，然后对照自己，我觉得人啊和书相遇的最动人的部分就是在于你遇到一本书之后，你读它之后会对你产生思考，让你因而就对你的情感或者是梦想产生触动，让你内心产生触动。某种意义上来说，在我看来，这就是你选择好书的一个标准，不是人云亦云的说什么样的书就一定是好书，就是它和你的个人情感和个人命运产生了共鸣，我觉得这很重要，关键是打开来阅读的这个过程。我应该是从中年以后才对一句话，其实就是那个希腊德尔菲神庙上的叫认识你自己啊有感觉。如果我抱着一些好的书，他可能也提到一些书，这就可以骑马找马。还有一个就是经典，经典呢，它是经过时间，经过时间考验的，筛选的，筛淘洗过来的。其实书给了我们最初人生前行的方向，因为我们通过读书的方式找到了未来的路。但是书也是会成为我们最后退守的那个方向。当我们可能外在的事物做不了太多，年纪慢慢大起来的时候，回到书的海洋当中，享受那种平静和美好，这可能也是一种方式，对，也是人生的一个生命的更高的一个境界。确实，你有时候到最后，可能老的走不动了，你还可以以书为友，还有一个老朋友，和你在一起，对，还有老朋友和你在一起，不孤独，内心不孤独，不孤独，是的。今天我们聊了很多和书有关的话题。高尔基说书籍是人类进步的阶梯，卡莱尔说书籍就是当代真正的大学，中国古代唐代的伟大的诗人杜甫曾经说过啊，读书破万卷，下笔如有神。你看他们分处于不同的时代甚至不同的国度，但是从他们的这些话里我们就可以看得出来，无论是哪一个年代，无论是哪一个国度，我们都需要通过读书的方式打开自己未来的路，从而通向远方。今天是世界读书日，我想不负韶华，只争朝夕吧，从这一刻拿起书一起阅读，就是最好的对书的一种敬畏。感谢二位嘉宾的精彩分享，下一个时段我们再见。